进军日本市场，上等台湾七星炉新鲜上桌，万德龙、亨利会夺佳肴，喊拳超强把把赢，就让游戏王蠢蠢输得落花流水，惨兮兮。七星炉是台湾第一个养殖的鲈鱼种，今天就用七星炉超省时宴客菜，椰香咖喱鲈鱼，咖喱咖喱椰奶鱼露，哇，这一次。感觉很酥脆，好漂亮，流口水了，晕靠了。亨利，我们一定要赢。对对对对，没有。哇！耶！耶！是绝世！哇！辣不辣？不辣，不辣。你的香蕉。很辣，很辣。海胆、栗子、松鼠鱼，哇，好漂亮！对啊，把它做成一条船，鲑鱼肉，哇，我去补救了。Cheese， 这一道我开始来炒，不错。七星拱月鱼肉卷呢，跟蛋结合，哦，刚刚好啊！高汤荷兰酸蛋淋上去，这个酱看起来好诱人，哇！哇，一定要吃到！这个是真钱，这二分，不好意思，钱没有。一步就叫酱才精彩。B， 好，现在从八个就不要吵，节目是要这样才精彩。我嘞，被看衰的程程会顺应众人期待啃芭蕉吗？感谢主帅，型男大主厨，看谁最幸福，完。也是观众朋友，在每天晚上的7点准时收看《型男大主厨》五星级料理，看谁最幸福。今天的食材相当的感人，特别是我们台湾的骄傲，听说是第一位我们繁殖成功的七星鲈鱼。没错，它是进军日本的哦，很上等的哦，非常好的哦。听说呢，我们的年销量大概有100万吨。100万吨呢？100吨，对不起。想说哇，100吨就很多啦。啊，今天呢有几位有口福的好朋友，双生双蛋的组合，欢迎陈艾希、凯莉、亨利、万德龙，欢迎四位。四位，哇，庆功来举，欢迎欢迎。万德龙是不是第一次来？万德龙？没有，我一起来了好几次了。哦，这边有点不一样。是阿龙啊。对对对，哦对，我以前叫阿龙。其实也没有换名字，本来就一直以来都是我的名字，就是完整的名字。亨利第几次来？第十次，对不对？第十次，十次，第十次。今天有人出写真书，哇，这是励志的写真书，凯莉。没错，这是其实出的算是礼物书，有写真书还有励志的，你有听过？对，它这有励志的写真书，这个是卓力。那写真书为什么有励志的效果？因为呢，里面呢，我就是这次的，谢谢，这次卓力没有日期，反而是加了一些励志的小语在旁边，卓力以外，然后还有一些手写卡在里面，它里面有自己。他自己的手写卡片，哎，对，自己的字给各种主题的，对，因为上一本是当你女朋友好吗？这次就是哎，下一个阶段的感觉，应该要进展，应该要进展，要对，要进展了，所以你是当一个女朋友3年后才有进展，会不会太慢？慢慢来，所以里面有一些卡片，就是对粉丝的话或者什么都写在里面，希望大家可以买回去收藏，这是很棒的工具书啊，还有这个 L 夹。还有资料夹，对对对，这个太实用了，又实用哦，又励志哇！对，然后还有这个是我自己想要做的纸娃娃小人形立牌，其实它可以当书签，书签哦，人形书签可以夹书签，酷哦，小朋友可以拿来学校，对不对 ？OK， 这很 OK， 对对对，小朋友就这个对，这就可以带去学校。那这个可能比较不行，小朋友，小朋友带这去学校，对对，爸爸带这个去公司。励志啦，用，就是很励志。好了，这个凯莉的给大家的一份心意啊，健康好看、实用励志的写真书，希望大家喜爱。我们要宣传的事情，阿龙，我最近也要发一张 EP， 然后刚好也是跟食物有关的，它叫做耳食，那个食是食物，因为这个每一首歌都是跟食物有关，但是是在做一些跟嘻哈有关的一些比喻，然后到时候大家都可以听听，是一个概念的一张专辑，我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刚好我今天也有穿，就是其中一个角色，他是臭豆腐啊，好可爱，对，所以每一首歌都有一个卡通的一个角色，所以就是臭豆腐 ，I like stinky tofu。谢谢你们啊，把台湾的美食推销出去，对，没问题。再次谢谢，欢迎大家。好了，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吃精彩的台湾上等的
七星鲈鱼，西北海鲈，很精彩哦。马上请来超省时宴客菜的主厨詹姆士，欢迎他。七星鲈是台湾第一个养殖的鲈鱼种啊，不仅供给国内市场，更是台湾早期非常重要的外销鱼种哦。没错没错，而且呢，在高雄指关区呢这个地方啊，这个鱼会呢，在近几年来，它会整合了整个云林嘉义等地富有产销富力的上等七星鲈哦。打进的市场呢，它是可以呢到日本一片鲈鱼排是要价台币1000块的，口感非常的 Q 弹软嫩，年销量就是达100吨以上啦。那就产销履历啊，还记得那叫产销。产啊，我刚才讲什么？产销复利。今天呢就用七星鲈，一开始呢就超省时宴客菜。何谓省时？你要做多少时间？尽可能节省时间。5分钟他的要求是5分钟吗？我没有听到这件事情。5分钟怎么可能？对啊，他还是孙奶奶那边。对啊，你把菜名报出来好。菜名叫做椰香咖喱鲈鱼。好，跟煮一碗面的时间一样，5分钟。哇，来喽！太厉害，我可能都还没煮。椰香咖喱鲈鱼计时开始。它是比较偏泰国味道啦。哦，我很喜欢泰国料理，欧美啊、亚洲大家都爱，好吃哦。啊，直接吃！哇，你这一只，你这尾有，你这尾已经有3斤去，没有2斤多，大约一斤多快2斤，两斤，对不对？这样会比较快熟吧？那沾面粉，大概就好，要炸好，大概就好。为什么叫大概？来了来了，哇哇哇！我发现很多快速料理好像都是会先炸过，炸是最快的一个技法，像很多餐厅说什么干煎鲳鱼啊，那鲳鱼其实很大部分都是半煎炸的，对，油要多一点比较快。这边要炒了香料了，你说它是偏泰式的，所以元素有哪些？除了鱼露以外，咖喱，然后椰奶，椰奶，用的是嫩姜啊，其实没有关系耶，所以。姜不是这道菜的重点，不是，有一点香气就可以。对对对，辣椒好多哦。没有辣椒，这个也不会很辣。葱、蒜、姜、洋葱，辣椒、咖喱。你没事的话，帮我淋一下头，好吧？太辣。然后咖喱粉进来，酱油，蚝油，因为刚才那些辛香料炒香了以后，然后倒一点点水进来，把汤汁煨出来。辣椒粉，辣椒粉，哦，时间剩下2分钟，白。你这样赶时间的情况下，会不会香味不够？不会，因为赶时间的情况下，所以料放比较多。鱼露，哇，鱼露2大匙啊，大概1匙半左右。哇，都碎。它到最后那个尾巴才蓬起来，对，蓬了，蓬了，哇，好漂亮哦，真的，感觉很酥脆，好想吃哦，现在这样，好漂亮，流口水了，已经饿了，哇哦，亨利，我们一定要赢，我们一定要赢，我们得挑战，哇，完成。漂亮，必吃必吃，厉害，椰香咖喱鲈鱼，各位拿本事，好吃到它，来准备各就各位，开拳输的先判，男生剪刀石头布，先派哦，阿龙你先玩好了，好，阿龙啊，你也是，阿龙好不好？阿龙先来啊，好，艾希，哦，强的，来，要挂上这个。单人双手板最少是0，最多是4。预备，口诀在前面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试吃几人吃啊？预备，开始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试吃几人吃？4。还要继续哦，漂亮哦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试吃几人吃？2。没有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试吃几人吃？3。没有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试吃几人吃？2。输的派谁？哎，我也是换赢家派了哈。我派你。好，去。对不起。哇，是哦。好，来，我们赢的先哈。好，要赢的继续嘛，对不对？预备，开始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是不是几人吃3？没有。七星鲈鱼好棒棒，这次是不是几人吃2？有。
一比一。但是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自己坚持，没有。凯莉太牛了 ！Yes， 靠你了。换他对不对？来一杯，可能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十全全十一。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十全全十四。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。加油！哎，看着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十全全十零。哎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十全全十一。射龙门喽！射龙门，我们要吃香蕉了。你的运气不错，你射龙门。那我们来选柱子。好，你先。我选 C， 左边，左边，左边，左边。哎，哦。那我们拿到八条的机会就不多了。好，要拿到 K 多倒霉啊！真的。我选另外一句。好好好。你选 C 啊？对。CK 喽。CK。选哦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随便选啊，一定最强运。低呀，低呀，那就是啊，来帮他们赚到一个，我们可以吃喽。好，哦，很泰式，不的，好吃哦，好好吃，辣不辣？不辣，不辣，一点都不辣。那个椰奶的香蕉，嗯，很新鲜，要这样，很新鲜，对。谦虚，谦虚，好颠哦！真的耶，不辣吧？不辣。对啊，你的香蕉呢？很辣，很辣，很好吃，脚很辣，而且它的肉真的好细致哦。这个超棒，我真的可以吃一条鱼，完全没有问题。这个超好吃，很谢。这个真的好像在泰国一样，超好吃。感谢，感谢，谢谢大家支持。这位五星级的七星鲈鱼，接下来两位主厨会带来精彩的表演。欢迎阿俊师张秀勇师傅，先从张秀勇师傅这边开始啊，带来的七星鲈的菜名叫做海胆栗子松鼠鱼。哦，松鼠鱼很重刀工哎。对对对对，请万德龙帮我先烤甜椒，请看示范。对，来，亨利帮我慢点出，好，削成丝，好，就这样，谢谢。那我来切鱼，鱼头的部分我们今天没有要用，我要炼高汤。你就把它放下去，油温不到。这油温是多少？炸到上色之后，把它炼高汤就好了。嗯。七星鲈的肉很细耶，很细，而且其实事实上它在白肉鱼里面很容易熟的耶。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来，那我现在把它切成鱼菲力，留了鱼尾巴，这就是松鼠鱼的一个切法啦，像这样。哇哦，对，哇哦，像这样，漂亮。你这刀，你这把刀还不错哦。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像这样，那哦，切蛮深的，肉段，对，肉段皮不断，嗯，那水沥干，好。好，切完就像这个样子。哇哦，漂亮！哇哦，哇！那我们等一下下去炸的时候，就是要让它的粉完全沾到外面。鱼肉要起来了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那我现在要把这边的水沥掉，我要煎一个马铃薯饼。好，先看阿技师，来这里请。走。好，阿技师。阿技师好。今天精彩的七星鲈，我们带来的菜名叫什么？七星拱月。七星拱月。怎么说？我会把这个鱼肉呢剔下来以后。那么卷成鱼卷，剩下残留的部分熬个鱼汤。嗯，鱼汤加蛋白，蒸一些羊脂、白玉、蛤蜊蛋。羊脂、白玉、蛤蜊蛋，就是一个好像水蒸蛋的意思。漂亮。那么上面把蒸熟的鱼卷呢搁在上头。那我今天的水蛋呢，不是全蛋，蛋白、蛋黄留着我做荷兰蛋的寿司淋上来。哇，好期待啊！对啊，请开始吧。从备齐的当中呢。刀子一刀进来，让它见骨。好，那像这样子了，就切一半下来了啊。那我把这个一半呢，我把它拿来断骨。哦，哇，塞不下。熬鱼汤。哦，那这个鱼肉呢，我把它修饰得很干净，让你们吃的时候很安心啊。来，蝴蝶刀。一刀断，一刀不断，叫蝴蝶刀。嗯，哦。有没有一刀断？剪好了，剪好了，来剪好了以后，我劈下来，你这个皮了，就这样子给我卷成一个肉卷。好，就这样子哈。好期待哦！哦，哇，哇，
一碗一碗都摆好。对，一碗一碗摆好啊。真的味，这味道真香。对，那干蒸的用意就是把蒸笼的这个竹的味道蒸到这里面来。嗯。那我这个蛤蜊都是已经啊有吐沙过的，很干净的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蛋有多少啊？六颗蛋清，两颗蛋黄。哎，先别这样子讲，我们直接用它的量体来做比对啊。要一比一啊？一比一点二。一比一点二。啊，比它多一点点。哦，对对对。好，那这个热的鱼汤呢进来。那个牛奶进来。好，全部吗？全下了。哎 ，OK， 好。那么过滤网给我。好，滤网。这个，那后面再拿一个玻璃盅过来。这里面呢，调一点点盐巴就行了。好，好，谢谢。一小茶匙的盐就够了。就够了，够了。这个一定要经过过滤。好，那我稍微过滤一下上面这个蛋白的筋带了，我把它滤出来了。因为你不滤出来的时候会怎么样呢？会阻碍到整体蛋的一个成型啊，质感啊。它是不是任何蒸蛋它都要过筛啊？一定要过筛，过筛确保没事。看起来就很细致，对啊，很细致。这边还有一点点空隙啊，有，并没有密盖，因为一旦密盖的时候，蒸汽转强烈了，它会变蜂巢蛋。一旦蜂巢蛋，它细腻度就没有。张兄是不是有试试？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来，刚刚的鱼肉，我们要试吃什么啊？今天我刚用那个亨利帮我。刨的那个马铃薯丝，我已经煎成了小薯饼。打完之后，我会把它过滤起来，加上鲜奶油跟海胆，做成一个海胆酱，沾上马铃薯饼来试吃。哇，好哎，好哎，好哎！对，所以可以来玩游戏了。我来做这个酱。亨利先好了。换你对他。啊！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哎，我们先预备，开始。七七十一大棒棒，这是之前之二。好 ，OK， ready， 他们担心 ，OK， go， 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，二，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，二，哎，来来来，听牌听牌，还有机会哦，对，看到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，二，哎，现在是大海，大没中，我，大没中，没中，没中，来一位换你，一位，看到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。没有。哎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。全部。哎！我找到我的专场了。除了做饼干之外，就是来划拳。很棒啊！你好强哦。赢的不是赢的先派啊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我先来。好好，你要能成功了吗？你打打看。太轻松。好好，我先来，我先来，加油加油！预备，开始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。二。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。零。有了有了有了，好，你继续喊，继续喊。不喊一起了。来，继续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。二。五香五香，你可以。对，加油加油。不好说不好说，不好说不好说，辛苦你继续来，你先来。开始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才是四只茄子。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四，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一，哈哈哈哈哈，傻眼，你看傻眼，没听过，轻松一点就好了，轻松放松版的。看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十二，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二，没有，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十一，没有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三，没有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二，没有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三，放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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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要配合他的步调，我觉得就是要刺激一点，哎，这样他才会紧张。一次解决，开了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二，没有。七七努力好棒棒，这是四只茄子。零。换你试，好，我们要选柱子，你先来。一，一呀，左边右边，右边，右边，哎，哦 ，B will be， 选四才行。那会发根哦。
K 吗？谁？我的 K 是不是呢？哎，哇！八根哦，那有点衰。八根啊，我三条，那我三条。哎，那我们得到一个鲈鱼的礼盒，耶！我们有礼盒，来来来，试吃试吃。谢谢。鱼汤的海胆的酱，好棒！这个汤好好喝哦，好喝哦。等下会再搭上栗子，再打成另外一个酱。嗯，哇，对，你这个汤汁里面有海胆，海胆跟鲜奶油跟刚刚打的鱼汤，嗯。有一种清甜的感觉，然后那个奶香味很舒服。好啦，好了，来啦。那我的鱼有用了一点点盐胡椒跟白兰地去腌制它。哦，对，白兰地。对，那酱汁里面其实也有白兰地。哦，它这样就会变成是两面往内折。对，好，那我现在来把酱汁再度完成。还要加那个？对，加上栗子。我说你还有个栗子酱。栗子加上刚刚的这个高汤，因为现在你看它是水状的嘛，对，那我加了栗子之后，它就变成稠状的，嗯，对，它就变成酱汁了。好，再加一些，谢谢。我饱了，哎，就变浓稠的了。嗯哼，有有有有，而且香气，因为它的因为栗子的淀粉的关系，对，而且多了栗子的香气，对不对？是吗？哎，阿吉嫂，阿吉是有试吃，是是是，阿吉吃，好来来，请哥啊，来，我试吃什么？试吃啊，来这个绿色金针花菜啊，我用橄榄油简单的炒一下，那我不调味啊，我绝对不调味啊，让你们吃原味。来，那这个是刚刚高浓度的这个鲈鱼汤，哇，精华都在这里，精华都在这里啊，精华都在这里，来，你跟他讲话吗？哈，看着我吗？来，我可以过了吗？可以过滤，来，我把我工作做完一下哈。是，好。你那里面打的是什么？荷兰蛋，就是蛋，是蛋黄跟柠檬，柠檬跟什么啊？这里头啊，柠檬蛋，一点点盐巴，一点点盐巴。好，那这边呢有七星炉，肉蛋黄了，哇，还有鱼肉啊，这么好。一定要吃到！赢家先派啊！你啊！最强加油！最强吧！哇！加油加油！哦，有点压力，有点。我们特别派了两个都没输过的。对。猜拳准备，剪刀石头布。哎，好的，灶头。泼会。喷口水。预备，开始！谢谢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二。没有。谢谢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二。没有，谢谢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四。没有，谢谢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一。没有，谢谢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没有。哇哦，每一次我都累了，我也紧张啊，就是累了，好棒哦，啊，小一米，开了，谢谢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三。哇。去派他，然后等，谁要换棒换棒？哎，把气势传下去，我来挂，我来挂。等等等，你刚刚赢成哥，你继续赢的，赢的感觉，赢成哥。好好好，我尽量。加油加油！我不要吃香蕉。成哥先啊，开始。吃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二。真的很想吃。开始。吃鲈鱼好棒棒，这是四季人之四。谁是龙门？他是龙门。对了，你先来。好，第一好了。第一，左边右边。Right side or left side？ 左边好了。Left side。左边。Left side。哦。哇，他的拿不到八条。会选 I。哦，你就搞 I 哦。I。哎，可以。哎。怎么投？拜托。哎，他们运气真的不错。哇，这已经开始精彩了，精华，蛤蜊，我这里头没有调任何味道啊，味道是这一个淡黄色的这一个荷兰酱啊，这个很厉害哦，荷兰酱，柠檬盐，柠檬盐，蛋黄，蛋黄，橄榄油，一直来，请慢用啊，长命百岁，来来，先吃鱼肉，再吃下面的东西啊，好，好，那我这里头也 OK。
哇，那个鱼肉好 Q 哦，好嫩，原来这就是鲈鱼的味道，终于吃到，真的，它那个鲈鱼的鲜甜加上面那个酸酸的感觉好搭哦，这比香蕉好吃多了，哦，好好吃哦，没有负担的感觉，嗯，虽然肚子都是香蕉，还可以吃很多，这个花怎么那么好吃？嗯，对啊，这金针花好甜哦，对对对，尤其现在是金针花开时，嗯，登秋的花莲。我去帮忙，好的，谢谢你们哦。接下来您要做什么？接下来就等于接近完成了。我现在把刚刚的那些青的鱼肉卷呢，跟蛋结合，蒸熟一分钟时间。出来以后呢，就比照刚刚你们试吃的流程，把高汤淋上去，把荷兰酸蛋淋上去，就搞定了。哇，哎，那这一些个金针花是翠绿色，是拿来点缀用的。嗯。张建武师傅准备组装了，好，谢谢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你这个栗子刚才再加热，有再加什么调味吗？没有，就让它吃原味。都下什么味？哇，栗子就可以改变它的味道那么多，有点多哎。对啊，好，这些汤浪费掉了。对啊，不差这一点嘛。对，这些都精华，这还是三汤匙在这里头。陈哥有没有吃到？没有吃到。没有，完全不合，我对你很陌生的。啊，是。给你试哎，试一下。我的队员没吃到，有点不好意思。他们没听到，好吃吧？哇，这个 presentation 也好棒。为什么有奶味啊？我有加奶，有加奶。哎，这不错哎，不错。栗子香很棒哦。嗯，把它做成一条船，然后上面还有个帆。与我同游大海。干嘛跟你唱？哎，难得有人可以跟他唱，跟他唱一下。啊，是是是，我是科下班的。哇，这道菜好漂亮！我可以帮你拌一碗。乘着长风游到天之外，夕阳好美。整个都来了，归于我。哇，点缀下去，所以我说不用再调味，归软有咸味。你在吃到的时候，它就有啪滋啪滋啪滋的咸味出来，补啾补啾了，对，补啾补啾，就补啾补啾了。嗯，来最后一点点石螺草，这是石螺菜，对，点缀。石螺菜的味道好重，很重，所以我在这边只有放一点点在我的马铃薯饼，然后跟放上一点点红酸膜。红酸膜，红酸膜其实吃起来它就是会带点微酸味，那其实配海鲜非常适合。嗯嗯，它是一个食用花还是？它算食用草，食用叶，食用叶。那这样我们吃的时候是要把那个叶子吃下去，还是就让它哦？可以吃下去，它是可以吃的，食用的。Cheese， 哎呀，哎，我真的觉得我们这边真的很幸运，这一道看起来超好，不错哈。得，来完成啦 ！OK， 海胆、栗子、松鼠鱼完成了，完成，漂亮。我们看阿杰师这边也要组装了，来这请。好，这是你，阿杰师，耶，刚刚好。嗯，哎呦，烫，很烫哦，莫计较。我烫着不要紧啦，无烫啊，这对恁较歹势啦。系啊，因为这样。系啊，系啊，系啊。这个是咸布丁了啊。好诶。对荷兰酱真的好好吃。真的超好吃，一定要吃到。酸香酸香，而且非常清新。对，对对，一样的味道，非常难。对，我也是第一次吃。你这种酱淋在牛排上面很过瘾啊！金针花，金针花儿开了。啊，这老师怎么会啊？这是一首歌。蔷薇花，是不是？来了，荷兰酱。荷兰酱。下次我要发明一个干嘛酱。干嘛酱？这叫干嘛酱吗？干嘛酱？这叫干嘛酱？哎，我要加一个干嘛？所以这其实就是阿基斯版的班乃迪克蛋，就阿基斯蛋。你这个酱看起来好诱人哦。对呀。它那个细致绵密的感觉，对，软绵软绵的，看起来人好舒服，好疗愈的感觉。好，可以了，谢谢，七星古月完成了。顶级鲈鱼蒸蛋在这边啊，今天两边呢，我想都有非常精彩的设计。嗯，进军日本舞台非常精彩的台湾七星鲈，100吨。每年100吨的外销，
我相信这个可以是经济作物啊，嗯，非常好的，非常好的，嗯，好，也希望我们大家都吃得到。好，理想的状况是一人吃一样，好，要不然对，就是我们都吃，大家知道。好，好理想，有可能非常理想，对，请就位。可以啊，剪刀石头布。哎呦，没关系，不用，不用紧张，你自己来，没关系，对，不用想，不用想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小生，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二。没有，加油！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二。没有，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零。你没问题。品牌，品牌，品牌，品牌。陈哥继续啊！他清醒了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二。太好了！哇，成功回来了，终于！我们赢，我们先。好，开始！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二。耶，金牌！好了，好了，加油了！开始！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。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二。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二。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二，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一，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四天气一，加油！太精彩了，你是不是很想认输？他感觉累了，到后面来啊，吃香蕉吧。外国朋友，外国朋友有时差，对啊，所以不能怪他们。他来十年了，还有时差。谁射龙门？我射好了。你们选柱子。好。亨利先来。好。D。D。D 左边的。D。D 左边的柱子。D。Left side。Left side。Left side。哇塞！阿龙。好容易哦。M。好好选哦。M。M。拜托，运气不错，运气不错。哎 ，OK， 可以可以可以，你选到四三二一，算你倒霉哦。八条，怎么会？九，好，有没有确定？四四，没关系，确定，确定，四六七八九十，四四干嘛啦？四四四四。可以，先尝一试这个。来，这里我们完全没吃过。邱勇老师来，太好吃了，超鲜甜的这个汤，真的，蛤蜊的那个咸有跑进去。哎呦，哇，啊，及时。我喝的肉好甜哦。张俊勇师傅怎么说？鲜味十足啊。那阿基斯在上面补了这个金针花的这个部分。也是带出脆口的感觉，然后里面全部都是很绵密，然后上面打这个荷兰酱，我觉得阿基斯很厉害，因为它可以有一种乳化的效果，让你把汤跟你的鱼肉是合在一起，所以这个地方是蛮不简单的，对，阿基斯真的很厉害。那你呢？谢谢谢谢谢谢，吃成这样，对呀，哦，感觉它有一点就是。他们输的不开心，赢的不开心。他们很享，我们很享受哎，我们在享受。Enjoy， 好想吃，非常的 Enjoy。不想赢，对啊，每次都这样可惜。没关系，香蕉也很健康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要不要再坚强一点？谢谢谢谢谢谢。凯莉先来，来，我们是阿龙。猜拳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手布，耶。哇，好棒哦！预备，开灯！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一。哇，有吃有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刚吃了鲈鱼，我发炉了。发炉了，是这样讲吗？可以可以可以，好，继续啊！预备，开灯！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二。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二。没有。七七如意，好棒棒，这是四千四。没有，七七如意好棒棒，这是七七七七四。没有，七七如意好棒棒，这是七七七七二。没有，七七如意好棒棒，这是七七七七零。没有，七七如意好棒棒，这是七七七七四。没有，七七如意好棒棒，这是七七七七零。没有，七七如意好棒棒，这是七七七七二。哇，终于的！我这样。
好像不适合玩这个游戏。应该是很厉害啊。对，你们两个算是玩这个最活泼的了，你这一组。真的，真的。哎，对啊，你都定格跳舞哎，果然是开过写真集的人，对啊，我会跳舞的，哦对哦，来哦，我们赢我们先哦，爱心给爱心，啊，预备，开始。今天努力好棒棒，今天是不是情人节？是，没有，没有。今天努力好棒棒，今天是不是情人节？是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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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，不好意思，从你都没用了，都没用了，来预备，谢谢你啊，开始。七七六六好棒棒，七七七七七七，没有。哦，有小子，不好意思。哥，我跟你讲，最后一场就是要这样才精彩，真的。胜利掌握在你手上。哇，压力大，压力大。加油，队长，加油，加油。队长，队长。对啊，预备，熊，开始。七七六六好棒棒，七七七七七七。哦。我先先讲，为什么那边都吃不到？加油！对啊，我们那边我们也吃不到啊。好，换你，好，来准备。我选一个 G， G 啊，左边右边右边右边 G 右 G 右，哎呦，蛮大的。那我选有风险哦。F F， 嘿，哇，没有八根了，耶！太棒了！哎，这门很大，门很大，门很大。节目就要这样才精彩。哥最会做节目了。哥，其实我们已经做够好了。是的。K K， 哎呦，哎呦呦，哎呦，迟疑了，不行，我不要被影响，不要被影响。我打嗝都是小声。我老婆的 C， 啊，开门见喜。这一张是不是？这张是什么啊？哦耶，也是，我们认真，对啊，认真。我女儿的 L， 一根一根，来一根胶，一人一个礼物。哎，我们吃鱼喽！谢谢，还不错，已经期待很久。好陌生的这道菜。对啊，好陌生哦，它怎么生出来的？我都不知道。因为我没有看过张秀勇，他做西餐的，没有看过他做过这个，鲜味十足，很想试试看。最主要他那个汤很厉害，我刚刚有试了一口。哇，哇什么？哦，这个酱真的好棒。嗯，对，就是酱料，然后那个鱼卵加在一起就吃。对，就它的鲜，很新鲜，好像没有吃过这种料理。还有那个鱼卵香味，真的吗？鱼卵呢？你刚才薯饼有用什么？盐胡椒而已。哦，炸的。它就多点淀粉。刚才亨利磨出来的那些，只加盐跟胡椒，然后就去煎了。对。阿基是怎么说？最精彩的是这个寿司了。嗯，厉害哦。相当的棒，飘飘的一个卤蛋香呢，在这里面帮鲈鱼加了很大的分数。嗯，鲈鱼外表就是酥香脆，里面就是汁开味，尤其加上这个寿司，嗯，没有很浓郁的咸度，但是这个鲑鱼卵呢，不揪的那种刺激感呢，是耐人寻味的，很漂亮的咸鲜，那咸鲜味是很需要的。对，那这个甜椒烤过了以后，它焦腥味就完全。丧失了啊！加禽肉加，如果你腻的话，吃一口，这个是正确的对待。阿龙烤的，对不对？吃得很棒，很甜。掌声鼓励，鼓励。谢谢师傅，谢谢两位师傅，励志的写真集。对，这是今年励志的礼物书，然后里面有满满的东西，大家可以希望可以买回去，例如说各个节庆都可以拿来送人，或是自己带回家用都可以哦。嗯，哎，带回家用。送人自用，很多礼箱嘛。这里面，对了，送人自用两相宜啦，里面男女老幼都可以用，对，都有不同的用途。对，资料新年新希望啊，又有孩子的书签啊，又有爸爸的桌历，桌历。对，又有妈妈呢，可以自我立下一个2019年新年新目标。对，真的都有。任何人看到应该都会有很多替力的效果。嗯，好励志的一个写真集，真的2019要支持哦。看着我就想出了，我要出一本。好，再次感谢呢，紫冠区域会特别赞助的这次非常优质的七星炉的。
礼盒。主观区域会这一次赞助好多盒嘛，是吧？我们输的不知道有没有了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够没关系，不关系，那可能不够，可能有三盒。差三盒，差三盒哈，对，好不好？谢谢紫冠区议会，也再次谢谢观众朋友，那希望那些期待的如雨，大家都喜爱，好不好？谢谢来宾，谢谢两位主持人，谢谢大家，大家下次要准时收看《型男大主厨》，祝所有喜欢吃七星如意的朋友天天都幸福，晚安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，晚安，拜拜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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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台湾小吃料理大赛，潘丽丽母女携手合作大展厨艺，而高玉山却被师傅们逼得失控大暴走。今天我们要做小吃啊，好，好不好？希望你们尽情展现第一道俄阿米索。师傅在第二现场会慢慢做，好，等你们去跟他求救。哎，牌子拿起来，哇，就是要拿去给师傅试试看的。师傅来啦，加碎呢，快给加碎呢。那最后呢，这五种东西放在这里，放在这里。Thank you。啊，汤求救呢？我猜啦，啊，你汤呢？汤在家了。啊，你真正那个大骨拢讲啊明哦，你才足听话哦。青菜都好，听都好，免让你啊啰嗦，有啰塞唔少。你做人蛮滚的。我是你的主啊，我替你开门，我叫你不要走上来。你来玩趁机。哎，别讲啦。就不会了。咱吃手咸吼，有几个派的。好道理来，你徛遐，你做示范，我大概两瓶跟你学，安尼好不？第二阶段，麻辣鸭血臭豆腐。这肠啊，这里最可怕了，你这后边这无路用的，不是无路用啊！我牛的呀，我讲过来。鸡会嘛无味，鸭会嘛无味。我嘛是感觉，加这么多，你那边掺遐济吧？有味无？一点点。你要不要去确认看看他这样做对不对？我有信心。玉山姐已经失控，我们现在只有寄望你了。更多的精彩内容，请锁定《型男大主厨》。